传中球，再送这球到后点，门前有没有补射？这边卡斯蒂略把球打进了河南队的球门。比赛进行到第72分钟的时候，南通志云队的边路传中，这个球呢也是给河南队的禁区内造成了短暂的混乱。虽然王国明第一时间做出了一个很出色的反应，和自己的后卫联手防下了南通志云队的第一次攻门，但是卡斯蒂略的补射还是把这球打进了球门。传中球，再送这球到后点，门前有没有补射？这边卡斯蒂略把球打进了河南队的球门。比赛进行到第72分钟的时候，南通志云队的边路传中，这个球呢也是给河南队的禁区内造成了短暂的混乱。虽然王国明第一时间做出了一个很出色的反应，和自己的后卫联手防下了南通志云队的第一次攻门，但是卡斯蒂略的补射还是把这球打进了球门。